西部荒野曾经一个令农民和牧人都引以为荣的地方。大灾变后，原本肥沃的土地满目疮痍，狂风在这片土地上肆虐，废弃的收割傀儡漫步在荒芜的田间，成群结队的渔人追逐着落单的冒险者，野蛮的豺狼人破坏着哨兵营仅剩的和平。西部荒野的连年欠收，加之联盟连年征战，使得原本富庶的农民们流离失所，只能在废弃的岳西镇与死亡矿井中苦苦挣扎。恐怖的死亡矿井中，机械的碰撞声与熔炉的轰鸣声告诉我们，迪菲亚兄弟会回来了。在曾经范克里夫倒下的地方，他的女儿凡妮莎带着对暴风王国的怨恨，向冒险者亮出利刃。他是暴风城与冒险者的敌人，西部荒野鸡鸣的英雄。冷酷无情的凡妮莎人性中的善良，成了他整个计划中最致命的弱点，最终让他重蹈父亲的覆辙。他放过了冒险者，仅仅是因为曾帮他向饥民分发了撒丁妈妈的杂味炖肉，那是无论走到哪里都不会忘掉的味道。